大家好，我是彭少。之前介绍了一款 Windows 端的免费效率工具，叫火萤酱。它结合了本地文件查找、打开应用程序、各种信息查询等诸多实用的小功能。但遗憾的是没有 Mac 版本，所以今天我再推荐一款跨平台的工具来填补这个空缺。它的名字叫 YouTools。大家可以根据视频简介中的链接进入官网，根据电脑系统下载即可。安装完成，打开之后，默认是一个搜索框。它的基本使用方法相对其他效率工具并无太多不同，只是在内置插件上都各有千秋。所以我们今天来了解一下这款 YouTools 都有哪些强大之处。由于时间关系，我就挑选几个比较常用的插件来介绍一下。比如第一项，网页快开。首先可以根据详情介绍了解一下它的主要功能，然后点击下载按钮即可安装插件。接下来打开设置，在对应功能下启用相应的搜索引擎，比如打开百度以图搜图，然后当你将图片拖放到搜索框内的时候，就会出现相应的命令，直接点击即可完成操作。这在搜索壁纸等素材的时候会有所帮助。图片转文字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OCR 识别，在这里你可以通过粘贴、拖拽、上传等几种不同方式将图片放入识别区进行处理。不过它的识别能力不是很理想，偶尔会出现个别文字上的错误，这一点还有待改进。在线翻译也是我们经常用到的一项功能，它不但可以对英文单词自动纠错，还可以准确地进行翻译并朗读。比如我们在上方输入一个错误的英文单词，软件会自动识别并且更正。这里的计算功能是一个值得介绍的亮点，除了毫无延迟的计算结果，还可以像稿纸一样连续输入，而不会清除之前的记录，这一点是比较人性化的。颜色小助手这个功能在做设计的时候经常要用到，当你对任何区域进行颜色识取的时候， YouTools 会马上给出详细的数值，按照需求直接复制就可以使用。再次点击颜色识取按钮继续操作即可。二维码处理也是非常实用的功能，除了可以对上传的二维码进行识别，还可将输入的内容快速生成二维码，然后进行简单的编辑。密码管理可能会涉及到大家比较担心的安全问题，我就不过多介绍了，感兴趣的话可以自己研究一下。接下来就是压缩图片，之前我也介绍过独立的相关工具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往期视频。不过没有过多要求的用户同样可以试一下这款插件，选择好压缩方式和保存路径，直接将图片拖拽着压缩框进行压缩，几乎是瞬间完成，效果也还不错，完全可以满足我们的日常使用需求。本地应用速查是我们经常用到的功能了，在搜索框内输入应用程序的名字即可快速打开，这个在所有的效率工具里面也比较常见，所以无需过多介绍。最后有一点不得不说， YouTools 搜索框可以自动识别内容并调取相应的插件进行处理，比如我们拖拽一张图片，它就会自动识别是否上传或者压缩，输入英文就会识别是否进行翻译，输入方程式就会识别出计算插件等，而且它还带有自动粘贴功能。当我们复制一段内容之后，打开搜索框，它会自动粘贴到这里，然后准备下一步相关处理，这又在原有的基础上提升了我们的工作效率。剩余的一些功能有些不太常用，有些稍微复杂，大家可以自己摸索一下，我就不一一介绍了。总体来说还算是一款比较不错的集合工具，而且它的内置插件也在不断的增加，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持续关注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先告一段落，如果喜欢我的暴力分享就请点个关注，我会在以后的日子里时刻相伴。你们有什么好的意见或者建议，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也可以加微信或者 QQ 私聊我。如果有好用或者好玩的软件，也可以来我们 QQ 群与大家交流互动。来日方长，惊喜不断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。